那我们最初的一个防撞板闸，它其实还不是这种，还不是无刷防撞板闸，它是啥呢？它是有刷加吸盘加编码器，来通过这种模式，它来撞防撞。那种性能有什么不一样呢？它是你一撞以后，它可以这个板壁可以挪动一个角度，或者是撞了以后它会偏一个角度。但是呢，它偏角度以后，它还是会锁死，还是会爆死，所以它的适用场合要求很高。就比如说你不能踹，不能踢，不能破坏，要不然就用不了，就对环境要求很高，这样就导致这个板闸当时对很多工程商啊，后来就变成什么？他怕用板闸，因为一旦用了这个板闸以后，维护量很大，就是三天两头被人家客户投诉，哎，这个怎么又坏了？怎么又被人家撞了？一撞坏就没法修，你还得发回厂家来修，所以这个最大的痛点就在这儿。所以当时我们就针对这个问题啊，我们就开会研究，然后专门去调查了很多现场这种视频，后来我们才发现，哦，原来问题在这儿，就是什么问题呢？我们一代的防撞板闸它不可以连续冲撞，或者说当它在锁定的情况下，这个时候它是不防撞的，在如果是不锁定的情况下，在正常情况下，哎，它是带防撞的，可以撞一个角度，但是如果说在复位过程当中锁定以后，这个时候它是不防撞的，所以这时候你再去撞，那就跟我们的一代是一回事，还是硬碰硬，嘣撞一下坏掉了，摆臂还是坏掉了，或者说机芯还是坏掉了。所以照样解决不了根本的问题。好了，那我们到2014年以后，哎，针对这个现象，那又要去想了。我说，那这个板闸还是不行，那怎么办？我们还是要去研发一款新的产品，一定要解决这个防撞的问题。